Klassen. How are you? I'm Cindy Lee. I'm the instructor of newspaper English. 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英文。今天我们要看的是第三个讲次。第三个讲次我们要介绍的呢，也是在台湾发行的英文报纸，另外一份报纸《Taipei Times》。《Taipei Times》，台北时报。那我们现在呢，就来看一下本讲次的学习重点和目标。Objectives。1. Familiarize with the daily sections of the Taipei Times. 2. Get to know some of the characteristics of the Taipei Times. 那我们在这个讲次当中，第一件事情要看的呢，就是在台北时报它的每一个版面的版面内容。那么再来，我们要认识一下台北时报呢，它的特色，这个报纸的特色 characteristics 是哪些？所以这是我们在本课当中呢要学读这个 Taipei Times 呢要注意的一些事项。好，在我们进入课文之前，我们先来看一下本课的重点单字和片语。我们先来看一下本课的单字。我们看第一个单字 ，liberty，liberty。liberty 名词，自由，自由权。它的例句是 ：Women used to have little liberty. Used to 是过去以往的一个惯例。那么过去啊的妇女呢，并没有很多的自由 ，little liberty 是很少的意思。好，我们现在来看第二个单词 ，addition，addition 名词，增加。添加，我们看它的例句是 ：Pasta's best ingredients are flour and water, sometimes with an additional eggs or oil. 意大利面呢，它的这个主要成分呢是 flour and water， 是面粉和水。那么有的时候呢，会再加上 addition 鸡蛋和食用油 oil。好，我们来看第三个单字 ，highlight。Highlight, 名词，但是它也可以当动词使用。那么当名词使用的时候呢，指的是最突出或者是最精彩的部分，最重要或者是最有趣的事情。Her performance was the highlight of the show. 好，她的表演呢是那场演出当中最精彩的部分。好，我们来看下面一个单词。Consecutive, 形容词，连续不断的。It has rained for 4 consecutive days. 下雨已经连续下了四天了。4 consecutive days 就是四天，连续四天的意思。好，我们来看第五个单字。Award, 它可以当作名词，也可以当作动词 ，award， 它可以当作奖项、奖品、奖状，或者是授予奖项的意思。The novel earned him a literary award. 好，这部长篇的小说呢，为他赢得了文学奖项。另外一个例子是 ，Phil was awarded the top prize.Phil 这个人呢，他获得了获颁最佳的奖项，头奖 Top Prize。好，我们来看第六个单字 ，lifestyle， 名词，生活形态。It was a big change in lifestyle when we moved to the country. 好，当我们呢这个迁居搬迁到乡下的时候，那么在我们的生活方式上、生活形态上呢，是一个很大的改变 ，a big change， 很大的改变。第七个单词 ，excellence， 名词，杰出、卓越。好，我们来看一下例句是 ：The hospital is recognized as a center of excellence in research and teaching. 好，这所医院呢，它已经被确认成为了成就卓越的一个教学和研究中心。Research and teaching 是教学研究和教学 ，a center of excellence 就是这个卓越的中心。好，我们来看第八个单字。
splendid, splendid, S-P-L-E-N-D-I-D, 形容词，杰出的，显著的。We won another splendid victory. 这个 victory 呢是胜利。好，它意思是说呢，我们又赢得了另一个这个辉煌的胜利。好，我们来看第九个单字 entitle, E-N-T-I-T-L-E, 动词。那么通常呢，它会用被动态的形式出现 ，often passive 就是经常是以被动态的形式出现。那么是使享有权利，是符合资格这样的意思。那我们看例句会比较清楚。Women are entitled to maternity leave. 妇女有权利享有这个产假。我们想说这个生产之后的这个假期产假 maternity leave. Maternity 这个字呢，它有这个生产的、孕妇的、妇女的这样子的意思。好，第十个字 circulation.Circulation, C-I-R-C-U-L-A-T-I-O-N, 名词，发行量。例句是 ,This paper has a circulation of more than a million. 好，这份报纸的发行量啊，这个多达啊，多于100多份。好，所以这个是第十个单字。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本课的片语。那么希望各位同学和我们一块儿学习，我们来看一下本课的片语。第一个片语是 associate with 和什么什么有关系，和什么什么联想在一起。 associate 这个动词它常常和介系词 with 连用。我们来看一下例句。 I always associate the smell of baking with my childhood. 好，就是呢，我常常啊，就是闻到这个烘焙食物 baking 是有烘焙烘烤的意思，这个烘焙烘烤食物的味道呢，我就会和我的童年 childhood 联想在一起。所以你一闻到这种烘焙烘烤食物的味道呢，就我就想到了我的童年。好，它是这样子的意思。我们来看第二个 in addition to 增加或者是除此之外。 In addition to this arrangementExtra ambulances will be on duty until midnight. In addition to this arrangement, 就是说除了这些安排以外，就包含这些安排，那么还有什么呢？ Extra ambulances, 这个 ambulance 是救护车，就是额外的，另外增加的这个救护车呢，也会值班 on duty, 是值班一直到午夜的时候，都还是会有这个额外的救护车随时待命。好，那我们来看第三个 compete with 这个动词是竞争，和什么什么人竞争，那么介系词用 with compete with 或者是和什么什么事情竞争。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例句。 We can't compete with them on price. 好，我们在价格上没有办法和他们竞争，也就是说他们的价格非常的好，那我们的价格可能没有比他们好，所以在价格上我们没有办法和他们竞争。那我们来看第四个 reside in 或者是 reside at, 住在什么地方，那么介系词用 in 或者是 at。 Do you still reside in Elm Road? 好，这个是一条路的名字他说你还是住在这条 Elm Road, 这条埃姆路上吗？那么如果是一个很确切的地点，我们介系词就可以用 at 表示一个比较精准的地点。好，那我们接下来看第五个 market share 市场占有率。那我们例句是 They claim to have a 40% worldwide market share. 他们声称claim 是声称他们占有全球40%的市场，所以他们的这事实呢，这边指的是这个全球的市场占有率、市占率 ，worldwide market share。好，我们来看最后一个片语 ，be proud of， 对什么感到骄傲 ？Your achievements are something to be proud of。你的成就啊，是值得骄傲的。好，以上就是本课的片语，大家记起来了吗？多花一些时间复诵一下单字和片语，可以帮助大家很快的阅读我们的课文。好，我们接下来就来看我们的课文。
Taipei Times， 台北时报。那我们来看一下课文当中的第一段。Taipei Times is associated with the Liberty Times Group. It has 20 to 24 pages covering local and international news in addition to sports and special features.好，台北时报呢，它是这个自由时报团体的其中这个一个组织。那它呢，一般来讲呢，有20到24个页面。那在这些页面当中，版面当中呢，啊，就包含了这个国内新闻 （local news）， 还有国际新闻 （international news）。In addition to， 还有呢，加上什么呢？加上这个体育新闻，还有这个特别的专栏报道。好，我们现在来看这个下面一个句子。The main sections of the Taipei Times include highlight news, Taiwan, Asia, world, Taiwan business, world business, leisure and sports. 好，那这个在台北时报当中呢，比较主要的版面包括了什么呢？ Include 包括 highlight news, 重点新闻的报道。台湾就是台湾地区的这个新闻报道 ，Asia 指的是亚洲 ，World 是国际新闻 ，Taiwan Business 就是在台湾境内的相关的商业讯息 ，World Business 那就是世界国际方面的金融财经讯息 ，Leisure and Sports 还有休闲以及体育活动相关的报道。好，我们现在来看下面一句 ，On the weekend。There are such features as town, arts, and books, plus other information about life. On the weekend 就是在周末的时候。那么在周末的时候呢，还有其他的这个专栏或是比较深入的报道。比如说哪些主题呢 ？Town 就是关于地方性的城镇方面的 ，arts 就是艺术。And books 还有书籍 plus 也是像 addition 的意思，就是加上去的。还有什么呢？还有这个其他的资讯和生活 life 相关的一些其他资讯。好，我们再来看下面一句。Besides 除此之外 ，besides Taipei Times, like other major English newspapers in Taiwan, provides bilingual news in the Youth Central section, which helps students learn newspaper English. 好，除此之外呢 ，Taipei Times 台北时报呢，也像在台湾发行的其他的主要的英文报纸一样，他们也提供 provide 这个字是提供的意思，也提供呢这个双语新闻。Bilingual news， 那么他们的 bilingual news 你可以在哪一个版面看到呢？这个版面叫做 Youth Central， which helps students learn newspaper English。好 ，which 带出来的这个句子呢，它是作为形容词子句，那么形容这个 Youth Central section， 就是这个 section 这个版面啊，它是要帮助学生呢来学习这个新闻英文用的。好，我们来看下面一个句子。Taipei Times is proud of its design and quality. 好，除了介绍刚刚这个台北时报呢，我们刚刚已经看过了它的各个版面内容之外呢，那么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另外一个特色啊。台北时报呢，它非常以它的设计还有品质呢感到骄傲。那么接下来的内容我们就会看一下是什么样子的设计啊，为什么会让这个台北时报呢觉得自己的这个产品还有品质呢是很值得骄傲的。我们来看下面一个句子。It has won the Society for News Design's World Best Design Award for 3 consecutive years. 好，那么这个台北时报它曾经得过很多奖啊。那它曾经得过这个新闻设计协会的这个最佳设计奖，而且呢是连续三个年度 for 3 consecutive years， 所以它在三个年度呢都连续获得这个世界最佳的设计奖。我们再来看一下底下的句子。Its features and reports on lifestyle also won an award of excellence in the 23rd edition of Best of Newspaper Design Competition. 好，那么再来呢，就是这个台北时报里面的关于生活形态 lifestyle 的一些专栏一些专题报道，那得过
奖项，什么样的奖项呢？他在这个二十三届最佳新闻报纸设计竞赛当中呢，得到这个优等奖 Award of Excellence。好，所以这是他另外的一个很重要的奖项。那我们再来往下看。The New York Times and Canada's National Post also gave awards to Taipei Times. New York Times 是这个纽约时报，那么还有加拿大的这个国家邮报 National Post， 那么也曾经呢给予这个 Taipei Times 奖项啊 ，gave awards 就是给予颁予奖项给这个 Taipei Times。好，我们往下看下面一句。Due to this splendid record, Taipei Times is entitled to have confidence in competing with other newspapers at international standard. 好 ，due to 是这个由于啊，由于呢这些辉煌的记录 ，splendid record 这些得奖的记录。那么 Taipei Times 有资格 is entitled to have confidence， 他有资格啊，这个感到这个十足的自信，十足的信心。在什么方面上有信心呢？介系词用 in competing with other newspapers at international standard， 所以呢，他们在这种国际水平上、国际水准上呢，和其他的这个报纸呢竞争的时候呢，他们其实是可以充满信心的，因为他们有如此这么多的辉煌的得奖的记录。好，我们再往下看。As far as circulation is concerned, Taipei Times has around 285,000 regular readers. 好，那我们刚刚前面呢一段已经讲过了这个 Taipei Times 它的各个版面的内容。那么再来呢，就是它得奖的记录肯定了它的设计和品质的这个实力。那么再下来第三一个特色重点呢，我们就讲到发行量。As far as circulation is concerned， 就是关于发行量这件事情呢，那么台北 Times 呢，它有这个接近 around 285,000的这个读者，哈 ，regular readers 就是寻常在读台北 Times 的这样的读者，所以它的发行量大概在285,000份上下。好，我们来往下看。The majority reside in northern Taiwan. 好，那么这些读者呢，大部分啊 ，the majority 就是主要的部分呢，他们住在北台湾 ，reside in 就是住在什么地方，居住在这个台湾的北部 ，northern Taiwan. 好，我们再来往下看。Of the remainder, 50,000 live in the central part of Taiwan and 40,000 in the south. Of the remainder 是剩下来的人啊，其余的人啊，其他人呢，最主要的读者啊，最大部分的读者，他们住在北台湾。那么另外大概五万五千名的读者呢，他们住在台湾的中部地区。然后呢，40,000名的读者呢，住在南部。当然这个是一个概率的统计啊。好，那我们再往下看。It's believed that the market share of the Taipei Times is still increasing steadily. 好，那么一般相信呢，这个 Taipei Times 就是台北时报的它的市场占有率 market share， 那么它仍然呢持续的这个稳定的在增加当中。Steadily 它是一个副词，就是指这个稳定的，好，稳定的增加 increasing steadily。以上就是我们本课的课文内容。那么在这个讲次当中，我们一样提供大家一个很好用的这个新闻网站 www.taipeitimes.com/news。那么这是一个双语的新闻网站，所以其实非常适合呢初学者，就是在刚开始呢读这个英文的新闻报纸的初学者所使用的网站。那这里面的新闻，大家除了看到英文的报道之外呢，你还可以看到中文的翻译，所以就学习上来讲呢，其实是相当方便的。那我们当然也提醒各位同学，如果可以的话，你可以做这个新读这个心得阅读笔记的这个习惯，然后呢读了文章之后呢做一点笔记，那这样对于大家学习英文还有培养这个思考能力都会有帮助。好，那么希望大家能够善用这个网站。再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篇补充的新闻报道。那这个报道呢，就是从这个双语网站上呢所截取下来的。那因为它有中文和英文，所以相信呢可以帮助大家这个在阅读上呢觉得更加的容易。好，我们来看一下这篇报道。这篇报道的这个标题是 Air India welcomes back choppy air hostess。
那么是说 Air India 呢是印度航空，那他们欢迎这个Choppy 是圆圆胖胖的啊，这个圆圆胖胖的这个空中小姐呢回国，就是回到他们的公司来上班，是一篇还蛮有趣的报道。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一篇段落啊。India's embattled state carrier Air India has invited back former flight and hostesses to section for being overweight as it seeks an overcome a severe shortage of cabin crew, a spokesman said last week. 好，那这一段的新闻意思是说呢，这个在印度啊，他们目前经营有一点困难的这个业者 ，Air India 印度航空，那么他们呢？现在呢，欢迎他们之前被他们开除的一些过重的空服员、空姐回到他们公司呢去上班。As it seeks to overcome， 因为为什么呢？因为呢，他们希望呢克服 overcome 是克服啊 ，a severe shortage of cabin crew。cabin crew 是座舱人员，他目前呢对这个座舱人员有非常严重的短缺，所以原本他们有些空姐因为过重了、过胖了而被开除，但是现在呢，他们都欢迎这些过胖的空姐呢回国，继续回到呢他们印度航空呢来工作。好，所以这则新闻其实也蛮有趣，大家可以想想看。空姐啊，在我们这个印象当中都是非常美丽、非常苗条的。那比较过重的人，体型比较胖的人，是不是当空姐呢就不行了吗？也许这是一个大家值得这个探讨跟深思的问题，是一个蛮有趣的新闻，提供给大家参考。如果大家到这个台北 Times 的网站上的话，相信可以看到更多像类似这样子有趣的新闻报道。好，以上就是我们的补充文章。好，各位同学，我们现在进行的是来宾访谈。那么在这个讲座当中，一样我们非常开心，请到石富德石老师来到我们节目当中。石老师好。大家好，也很高兴今天有机会再跟大家就分享看英文报纸的乐趣。是的，我们在这个讲座当中呢，谈到的是在台湾发行的另外一份这个英文报纸。我们上一个讲座提到是 China Post 中国邮报，那么在这个讲座当中，我们看的是台北时报 Taipei Times。所以我相信呢，这个石老师在台湾二十几年来，应该对这份报纸也非常的熟悉。所以今天我们想要请教石老师，就是说，对于学习这个新闻英文，那么学生同学们想要学英文阅读这个 Taipei Times 的时候呢，他们可以从这份报纸当中呢得到什么样子的好处？那应该怎么样来利用这份报纸来学好新闻英文？所以我们就这一点呢来请教石老师。其实 Taipei Times 来讲的话，我在台湾够久了，还记得没有 Taipei Times， 中国邮报其实是历史蛮久的。另外一个报纸现在已经那个平板那个平面的那个版本已经停刊了，就是台湾 news 也是很久， Taipei Times 是最新的，但是最新也是十几年了。这个报纸来讲的话，快到二十年的历史来讲的话，也是跟台湾的政治发展演化有关系。Taipei Times 简单的说是一个比较绿的报纸，所以虽然是英文报纸也有这样的立场。Taiwan News 也是 ，China Post 也不是蓝也不是绿，有点中立的。所以我提出这个特色来讲，就是因为台湾发行的报纸，我想政治的立场跑不掉都有。这个会影响到他选什么新闻来给人看。所以台北 Times 的特色就是它基本上是以民进党的所文宣的需求来摆第一版、第二版到第三、第四版。从第三、第四版以后呢，反而它有另外一个相反的一个特色，它比较会以国际化的外国人的立场来摆它所有的内容。中间当然有第七、第八跟第九版这三版，第三版来讲的话都会有社论，也会有一些读者的反应了。然后第九版我刚刚说的就是基本上是以英国的 Guardian 报纸为主，但是也有其他的来源，会有非常深入的完全用像我这种人当作对象的文章来给人看。
所以 Taipei Times 的我们从学习英文的角度来讲，其实是有挑战也有乐趣。如果你的政治立场是比较绿的，你会看得很爽，会觉得很好玩了。但是如果你是外国人来讲的话，你会觉得这个反而会有点不清楚为什么好像一直偏于某一个政党而已，因为没有另外一个报纸可以把对立的那个这个立场就表达出来。Taipei Times 基本上前三版来讲的话，刚刚说的以台湾为主，而且民进党文圈的需求为主。英文程度来讲的话，因为很多记者也本来英文是母语的人，所以他的程度相对中国邮报稍微好一点，但是很多新闻还是从中文翻译过来的。那翻译的不管是社论，不管是投稿或是新闻报道，又不自然，如果我们要用学英文的角度来讲。所以你如果看台北 Times 国内的新闻来讲，我的建议就是你完全以内容为主，不要把它当作学英文的文笔的一个来源。你如果要学英文好一点的深入的英文，反而那个第九版台北 Times 第九版非常好，因为那个 Guardian 的英文程度就是国际化的，所以从这个角度蛮不错。那我们刚刚谈到报纸，纸这个词啊，是一个具体的可以打开的一个报纸，对不对？但是这样的话，其实已经跟不上时代。不管是台北 Times 中国邮报，还有那个我刚刚提出来的那个 Taiwan News， 这三个英文报纸都在网际网络已经存在，而且 Taiwan News 只有网际网络的网站。我用只有，其实从年轻的对象的角度来讲，这个够了。你如果要看到英文跟中文对照的新闻，反而是台湾 news 是最先进的，所以不要忽略台湾 news， 它也是一个比较绿的一个报纸。所以如果你是比较偏于绿方面的政治立场，你看台湾 news 也会觉得很有趣。那台湾 news 的特色就是中文的那个版本，你可以切换中文或者英文。它所提出来的重要的新闻特色怎么样，会用中国人的台湾人的角度来谈。如果是中文版，换到英文反而会用比较国际化的一个立场来选。所以台湾 news 虽然它本来我们用当地新闻的英文程度是大概这三个报纸来讲是最落后的，但是如果是选新闻或是怎么显示出来，尤其是 video 加 audio 这方面来讲是蛮先进的，我觉得艺美在这方面做得还不错。所以你绝对不要忽略有台湾 news 这个来源。那因为这样子，不管是这三个报纸或是其他的来源来讲的话，现在网际网路上的资源不少，所以这样的话，就算是你买不到那个英文报纸在某某 OK 店啦，或是 7-Eleven， 你第二天可以上那个网路 Taiwan News， 当天会有新闻。如果是台北 Times， 是等到下午才会有本来早上报纸的新闻出现。那个中国邮报是有点在中的这个时间的位置，所以一样，你其实可以上网路很多这个文章选你觉得符合你的英文程度来学。我觉得在这方面，现在台湾有这么多丰富的资源也不少。是的，好，谢谢薛老师。是的，我们在这个讲次呢，还有下个讲次当中，也都是像是老师说的一样，我们有提供这个网络的网址给同学们做参考。那么欢迎同学呢利用这些新闻网站呢去学习新闻英文。好，今天我们时间有限，但是非常谢谢薛老师给我们的宝贵建议，然后也谢谢同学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希望我们下周会再见，谢谢大家，拜拜。